北欧国家挪威的首都奥斯陆发生了轻轨列车出轨的意外，这个列车是直接撞进了一家3C 的店面，导致车上的司机跟乘客等等，一共有4个人受伤。 挪威首都奥斯陆的十字路口，一列蓝色路线的轻轨列车转弯时出轨，撞进一栋建筑物内，车厢卡在1楼的3C 专卖店内。事发当时，车上共有20名乘客，撞击造成1名司机、2名乘客受伤，同时车厢外也有1人受到波及。 When I was almost took the chance to cross, but I stopped before, and then 2 seconds later, the tram go off the track and turning to the right and straight to the shop. 据了解，受伤的乘客多半是轻伤，已自行就医。不过挨撞的建筑可就惨了，由于列车体型大、重量重，不难想象商店店面受破坏的程度，玻璃、装潢和产品四散，一片狼藉。但因为列车撞击力道不小，恐怕会损及4层楼建筑物的安全性，因此从事发上午11点07分一直到夜幕低垂，救难人员不敢把列车车厢从1楼商店内拖出来，而是先撤离4层楼建筑物内的所有人员，派土木技师鉴定建筑物的安全性，确定移走列车，建筑物不会垮下来之后，再派出大吊车把车厢拖出店面，准备拆解后运回维修厂检修。至于列车出轨原因，仍待厘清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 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国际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52华视国际特区 YouTube 频道。